让高雄市民生活化的学习英语，美国在台协会高雄分会呢以短剧的方式制作影集，来教大家如何运用美国流行文化英语词汇。特别的是呢，还结合了高雄的景点，也达到了观光行销的效果。高雄 is such a cool place。在高雄电影馆里看电影，在骑金骑脚踏车，八五大楼也入境。还有在百货卖场购物，吃海之滨。美国在台协会高雄分处推出第二部迷你英语影音教学影集，将15个简单的美国流行文化英语词汇，搞笑结合高雄场景情境，制作完成，在今天发表。今天我很高兴向大家宣布，我们夏天拍摄的第二集已经完工。从10月20日起，将在高雄捷运站开播，请大家拭目以待。让美国人或是这个会讲英文的这个希望的观光客透过我们这样子的一个短片，可以很容易的认识高雄，有很多很好玩的地方，很好的地点让把高雄的这个宣传能够更加的带出去。每一集影片为60秒至90秒的短剧，由美国籍男女义工担纲演出。由于拍摄地点甚至遍及美浓、佛光山等高雄著名观光地点，所以影集除了能进行英语教学，也同步达到城市行销效果。尤其未来将在高雄捷运旅游服务中心等处播放。我们的同仁有到现场去看，他每次到那个地方去看，很多在那等着捷运的市民朋友头都看着那个荧幕，那么都非常聚精会神的呢在欣赏我们合作制作的这个影带，它代表的意义就是非常受欢迎。一星期播放一集，每天每小时播放1至3次，把英语学习变得更生活化。港东新闻吴志宇、许富天采访报道。